老哥哥，三娘，要我叫他承认不难，你让他头顶假发跪在我的面前，让我请坐，打理他几下。你好自救他让他承认，这个活难，这个活难，没老头去说，没老头去说。不会讲话，得罪了你娘，你娘上了气呢。婆婆大段了，大段了，你娘叫你头顶假发跪在了他的面前，请中在你娘之下，你来消消你娘心中的闷气。